听声音不看画面，还以为是在打重狙呢。那这个呢是王力新出的音效卡，玩的轻狙还能体验重狙的声音。不知道各位小伙伴觉得这个音效卡怎么样呢？双杀，希望，小心，两个，三个，希望，不好意思，我的音乐。双杀。斜一斜。